狂一时，穷困潦倒一世。谢谢点亮。谢谢点亮。谢谢哥哥。停了，怎么停了？还有最后一个，到时间了吗？先把这个跳了吧。休息一下，没有这个跳完就不跳了。
啊。刚刚有点卡吗？一帧一帧的吗？谢谢点亮，头发都乱了。谢谢点亮，好了吗？现在新学的，我没有学，随便发挥的。自学成才对。欢迎大家。聪明是吧？那肯定呀。谢谢关注，随你们，欢迎。